还在为剪辑视频伤脑筋，每次都有花上好几天的时间剪辑视频，上字幕、音效和优化视频，太头疼了。这个影片就帮你秒变剪辑高手，有如神一般的助攻，一起变剪辑高手吧。大家好，我是舒萍妈咪，欢迎你来到我的频道。现在这个年代的父母真的不容易当，做个多功能父母是必须的。我会分享一些关于旅行景点和美食、孩子问题、家常饭食谱、赚钱事业、一些电脑教学、健康健美资讯，还有我生活里的一些新事物等等。如果你也喜欢这类话题，如果你喜欢我的频道，记得按 subscribe 和按旁边的小铃铛，那么你就不会错过我的视频。欢迎回到我的频道。在几个月前，剪映电脑版终于面世了，最近还更新了新的版本。如果你有在电话里用过剪映，相信你对剪映这款 app 不会陌生。其实我是之前没用过手机版的剪映，原来也是剪映小白。不过我用了电脑版的剪映，确实感觉这个软件真的太赞了，容易上手又很简单操作。重点是这软件是免费的，这样就可以帮你省钱了，省下来的钱可以吃好料了。为了吃好料，为了让大家都可以省钱和省时间做剪辑，所以特别做了这视频也分享给大家。希望大家记得按个赞和留言支持，因为这样就会更多人看到这影片，也可以和你一样学习到更多的知识。可能你很想做自己的视频来分享你的一些知识或生活，可是一想到做剪辑工作就会开始头痛，因为剪辑是最耗时间的工作。可能你拍一个视频只需要半小时的事，可是剪辑视频就用了你2-3天或更长的时间。素材、剪辑、上字幕、音效、音乐、转场、特效，到最后的导出视频，我太难了。这些都是很费神和消耗精力。如果你有做过剪辑，你让我说讲的痛，你一定明白。认同的话，记得给个赞或留言你的痛处。电脑版的剪映是帮我们解决了这些问题，让我们变高手。现在我们立即升级变伪零高手。哎呀，是剪辑高手才对。看戏看太多了，我们现在就下载电脑剪映专业版，链接我就直接放在我的描述栏里。不管你是 Windows 或者 Mac 的用户，都可以下载，直接按这个就可以下载了。等一下，下载就完成，然后安装就大功告成了。因为我已经安装好，那么我就不演示了。如果你有任何安装问题，可以留言给我，安装到的也留个言呗。我点击剪映专业版，这就是一开始出现的界面，这是刚更新的 1.1.6.0 版本，这是让我们储存剪辑草稿的。剪映有个特点是不用刻意储存我们的草稿，因为它会自动储存功能，自动帮我们储存，是不是很方便？我第一次用时还一直在找要在哪里储存呢。好嘞，开始我们的创作，按这个开始创作，这就是剪映的页面，是不是看起来很简单又简洁的感觉？这么简单的几个键针就可以让我变剪辑高手吗？不要怀疑了，让我一一为你解释它背后强大的功能。在还没开始讲解，我有个小贴士给大家，就是先记下这些快捷键，比如分割、复制、粘贴、删除、播放或暂停，这些都是比较常用的，那么也比较节省时间。记好了吗？那么我就做个简单介绍。第一个区域是素材库，所有的素材都会在这里显示。第二个是这个视频预览区，是让我们看播放视频的效果。第三个是效果控制区，这里是做调整控制的。最下面这区是时间线区域，这是显示我们的视频剪辑和时间轴，是让我们耍武功。搞错了，再来。是让我们耍剪辑技能的地方。其实我觉得学剪映真的像在学武功这样。话不多说，各位英雄好汉，接招吧。第一招是媒体，我们要导入我们的素材，就是按这里就可以导入我们自己的素材。为什么我说剪映非常厉害？因为它的内置素材库真的超级无敌的大，省了很多我们自己去找素材的时间。
我之前因为要找素材，就花了几天的时间，慢慢才累积自己的素材库。我累积到的这里已经有了，我没有累积到的这里也都有，是不是很省时呢？对。我们来看看有什么好用的素材。看，这个时常在视频都有看见的，不仅仅有视频，音效也有。我们再试试这个，开场片头和片尾。这个也是时常会在视频见到的，我之前的影片也是有用到，那是我在 YouTube 找到的。还有这些搞笑的片段，不过这些有明星脸的素材，还是要看你的视频要放在哪个平台。如果是要放在 YouTube 的话，就要谨慎点，因为 YouTube 比较注重版权问题，避免你辛苦制作的视频因为版权问题而被迫下架。其他的大致上都可以用的。这个狗狗的惊讶反应也是很好笑，这些动物真的太可爱了。那么我们要怎样利用这些素材呢？选好你要的素材，就是这样按着拖进这个时间轴上，这里可以调节一些设定。我们再看看其他的，这个狗狗奸笑的样子，好有欠揍的模样，就是这样按着鼠标不要放，这样拖进来就可以了。这个是让我们放大或缩小在时间轴的影片，越前面在时间轴的影片就越短，越后面的话影片就会越长。我们把这时间线拉到最前面，我们就可以按这个播放试下，就是简单拖拉下来就可以了。在这个最新版本，简易还添加了立屏的功能，这个闭幕和拉开荧幕的立屏。鲸鱼在游的动作，我们也来玩玩看。我们选这个飞的恐龙，就这样拖拉下来，然后按这个抠像，选这个智能抠像，等它处理完毕就可以开始播放了。刚好出现就被这只奸笑狗狗给吃了，我们还是把这只狗删掉，再添加2个星空的视频。现在我们播放看看效果，好像没什么看到。我们再换别的，试试把恐龙搬到太空上行走。一只霸王龙不够，再来多一只。你们也玩玩看吧。好，我们看下一招式是什么。第二招是音频，在音频里面有5个部分。第一个部分是音乐素材，里面内置了很多音乐提供我们选择，不过我不建议用，如果你的视频是要放在 YouTube 里面，还是一样版权问题，所以我就没用这个音乐素材。那么人家的音乐素材要去哪找呢？别担心，我下个视频会告诉你免费的音乐素材网站，到时记得留意，按订阅和打开小铃铛，你就不会错过我的最新视频。那么这里的音乐你们就慢慢去试听看看。第二个部分是音效素材，哇，这个就超级好用了，这些音效可以让我们的视频更吸引，比如这些，相信这些音效对大家来说应该是不陌生吧？是不是在很多的视频都可以听到，尤其是有时常看抖音或 TikTok。简易已经把所有的音效都分类了，再给大家听听这些熟悉的音效。或者倒水的声音都有，还有这些手机的声音，这些音效都是我们常会用到的，是不是很方便？如果听到不错的音效，记得按这个星星，那么就会放置在收藏的位置，下次要用就不用再浪费时间找。果然帮我们省了不少时间，厉害！就是教武功吧？不是那个啦，是教课，搞得我都乱了。哼！第三个部分是音频提取，意思是我们在这里导入视频，但是只有声音而已。可能你有视频只想要声音，那么就可以用这个功能。这个功能我比较少用，你们可以试下。第四个部分是抖音收藏，这个可以链接你的抖音账户，
你听到什么好听的音乐或歌曲，就可以导入，然后收藏起来。最后一个部分就是链接下载，就是你可以把视频的链接粘贴在这里，然后就可以导入。最后这3个部分的功能，我还没实际上的去用。如果你用了这些功能，可以分享给我，欢迎你留言教教我呗。那么我们继续学习第3招式了。我们先导入一个视频，这是我之前做的一个大概4分钟视频。那么第3招式是文本，文本里面有分成4个部分。首先第一个是新建文本，里面有许多种类的花字提供让我们选择，就是这样拉下来就可以了。然后这个字要出现9就在这里调，在这里就可以输入我们要写的字。拉下来还可以排字体，你可以一个一个自己试试看。再来可以调字的大小和倾斜度，还是想换别的字体颜色。如果怕字看不到，可以加底部的颜色，你想怎么换就怎么换。还有这个气泡的功能，看，就是这样，也可以这样。我变，是不是很赞啊？ Yes! 是不是可以让你更好的发挥你的创作呢？哇，看到都流口水的，迫不及待要开始做自己的视频了。等等，先听完，更精彩的还在后面呢。说完气泡的功能，接下来是这个，我们能让我们的字体用不同的方法展示。比如这个有一个心在字体上跳动，我们还可以调整这颗心的跳动快慢，就是在这里调。我们也可以调节这个跳动是要在入场时、出场时还是一直循环的动。如果是在入场的话，就会在这里有一条线；如果是出场的话，就会在尾端显示。也是可以在这里调节时长。那么循环就是从开始到最后都是用这个动画，看到吗？就是这样，是不是又可以激发你的创作了呢？我们也可以像这样调时间，看你的这个字体要出现几久的时间，还可以这样拉着移动到别的地方，是不是很方便啊？太省时间了。接下来的就是这个朗读功能，剪映可以朗读我们写的文字，选这个朗读，就像这样。创业，现在玩变身功能，创业，看我变，创业，我变，创业，我在变，创业，实在太好玩了。一会儿变大叔，一会儿变萝莉，一会儿变蜡笔小新，你们就好好的慢慢研究要变成什么角色了。如果你因为太多文字选择，不知道怎样选择，剪映还很贴心帮我们准备了很多文字模板，我们来看看有什么选。哇，你看，是不是超级多的选择？看，就是这样把它先下载，然后就是这样拉下来就可以了。我们还可以更改字，我们再试多一个，这个不错，就这样拉下来。现在我们改它的字，改变成了吧，调下大小，然后移到旁边，就是这样简单。剪映还分好种类，方便我们选，简直是太棒了。接下来我介绍的这个功能就精彩了，比变魔术更精彩。有了这个功能，省下我们很多的时间，就是这个识别字幕。我这个视频是大概4分钟，我们看需要几久的时间上字幕，就按这个。Moments later， 我刚才算了，大概4分钟的视频用了21秒，是不是很快啊？字幕在哪？你的魔术出问题了。字幕好像不见了吗？其实是字幕是白色，所以就没看见。我们可以把字幕的字体换颜色，选择其中一个字幕，在这个花字按，现在可以选你要的花字，选到你满意为止。那么现在我们就播放看看它的识别字幕的准确度。想利用电子产品和网络开始自己创业，想要自己创业，可是又不知道从何下手。大家好，我是舒萍妈咪。你有没有听过一种抹在手上就能变年轻、变健康、变漂亮？看到吗？大致上的字都对，准确度应该有高达98%，是不是很省我们的时间呢？你还可以让字幕的字有动画的感觉，看，就是这样就可以了。如果你觉得想字体明显点，可以用这个在字幕后方放底色，
字幕的底色还可以换你想要的颜色，随意你去配色。这个识别字幕是不是很精彩的功能呢？只要把一些错别字改了，就可以轻轻松松完成我们上字幕的工作了。如果这个功能有帮助到你，记得给我留个言呗。好了，继续我们的学习吧。看章。第4招式贴纸。接下来的招式是贴纸。在剪映里有内置了很多种类的贴纸，让我们的视频更吸引。所有的贴纸类型已经分类好了，看看有些什么好用的贴纸。看着烟花的贴纸，就这样拉下来放在我们要放的位置，调整烟花的大小。现在我们播放看看。想利用电子产品和网络开始自己创业，我们再添加一个红色烟花，同时2个烟花一起出现。我们把2个烟花重叠一起，调整烟花的时长，然后再调烟花的位置和大小。调好了，我们再播放看看。想利用电子产品和网络开始自己创业，这样是不是让我们视频的画面更出色了呢？看是不是种类繁多啊？你们看翻都翻不完啊，真是看到眼花缭乱。好多啊，越看越开心哦，开始爱上剪映了。我们就试下这个我常用的打勾，就这样拉下来就好了。先把它调小它，再移到适合的位置。我们再把时间调短点，确定了时长。我们也把其他3个也打勾，选择，然后用复制和粘贴的功能，第3个打勾就出来了。现在播放看看我们的视频，可能变年轻、变健康、变漂亮，是不是简单的打勾让我们的视频更吸引呢？贴纸这功能可以更优化我们的视频，你们同意我的说法吗？同意的留言给我知道哦。非常赞成。不经不觉我们已经学了4个剪映的功能，这4招式是不是都很好用呢？还有的招式我在下个影片继续，所以记得留意我下部视频。下个视频我会带你走进漫画里，太棒了！记得这部影片，我们后会有期。各位英雄好汉，再会了。更谢谢你的观看，如果你有任何看法，非常欢迎你在下方留言给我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按 subscribe 和按旁边的小铃铛，那么你就不会错过我的视频。我们下期再分享更多，我们下次见。